广州，一座为水而生的城市。珠江孕育了它悠久的历史和文化，珠江流域跨江大桥的建设，见证了它1个世纪以来发展与变迁的时空印记。广州猎德桥历史文化环境艺术提升方案的构想，对我们的工作提出2个问题。第一，现代城市需要一座怎么样的桥梁去顺应其文化传承与社会发展的趋势？第二，普通民众需要一座怎么样的桥梁来满足他们提高公共文化生活品质的需求？解决堵车是首要问题，要有广州特加色，入互联网思经济维吧实用。美观，新桥一定要顾及行人和兼顾耐用低碳生活的需要，多考虑人行和摄影增加景观与休憩空间，提升桥。适宜步行有休自行车道，经济实惠、质量高。不要绕路就好。可以考虑希望在改善水上连接的前提把桥打造成尽量避免影响交通秩序。在便民的基础上，动作快速地完成改造。我支持政府的决定。位于珠江新城水域东部门户的猎德大桥，是联系天河区、海珠区乃至番禺的主要跨江桥梁，也是珠江新城核心区开场空间的重要节点。在民意问卷和专业研究的总结基础上，我们从改善现有交通状况、新增慢行休闲系统、优化沿岸环境景观、引入绿色生态技术等方面入手，力图打造一个具有广州地域文化特色的城市桥梁新地标，激发珠江新城区域城市公共文化生活的活力。设计从背映飞鸿的概念意象出发，在尊重元桥海贝的视觉印象的前提下，以飞跨两岸的彩虹作为新增的活跃元素，体现广州传统水文化的同时，将珠江新城年轻时尚的城市活力注入方案，反映新城市地标的地域性、文化性。猎德大桥交通现状已达到饱和。从原桥体的结构技术基础出发，我们将主桥段两侧3.75米宽度的人行步道改造为车行道，使得南北2向交通都增加了1个车道的宽度。同时，为缓解天河东路的交通压力，我们加建了一条北向进入天河区车流联系临江大道东行方向的下水道，将去往猎德、马场等区域的车辆提前分流出来。猎德大桥原有慢行系统过长，并缺乏遮阳、休憩、无障碍以及自行车骑行等考虑。新桥设计中，我们在主桥的两侧增加2条跨江慢行桥，并依据接驳案的现状情况及结构设计要求，将桥体两端一分为2，适当放大，区分桥头通过性和沿岸休闲性慢行的流线。在满足人行和骑行过江需求的同时，将沿江步道上的休闲、健身等活动顺畅地引至新建慢行桥上，形成环珠江新城水域的运动休闲带。在尊重原桥中部标志性悬索结构和实现新建结构完全独立的原则基础上，猎德大桥步行桥选用圆拱形双塔斜拉桥结构形式，主跨2×214米，拱顶与拱角高差82.2米，利用设计元素的协调统一，强化了原有的城市印象，丰富了桥头两端的造型和天际线，提升和优化了大桥整体的地标性。通过合理的施工方法选择与施工进度安排，本工程可最大限度地减小桥梁施工
对通航与周围环境的影响。主梁施工工期可控制在3个月内，总工期不超过1年。猎德大桥原步行系统与沿江景观带相对割裂，尤其是南岸，新建的观光轨道阻断了城市街区进入沿江景观带的可能。我们将桥头设计范围内的景观系统重新梳理，新增桥北猎德广场、桥南下沉广场、步行引桥台阶广场等开场空间，并且通过地下步行隧道实现了城市街区和摩碟沙公园与南部沿江景观带的可达性、清水空间和绿化遮阳的设计，进一步提升了步行桥与沿江绿化带接驳的空间体验，优化了桥头的城市景观品质。新猎德大桥的生态设计采用增加绿化、设置遮阳、利用江水冷却、喷雾系统等手段改善桥面的热舒适性，同时利用江水雨水循环生态系统供应喷雾、水幕表演的水源，采用太阳能光电板、健身发电单车等设备，为夜间提供照明电力，节省桥梁运营能耗。新猎德大桥的设计方案通过慢行桥步道及其拱形悬索的结构形式，为各种节日庆典提供了更多的灯光以及烟火表演的可能性和组合方式。同时，设计将健身发电单车与桥面照明相联系，平日夜间的慢行桥的照明效果会根据健身单车的使用频率和强度而组合变化，将群众健身的行为艺术融入大桥的城市景观中。活力海心，背映飞鸿。一座跨江大桥既是一方地域文化的传承，也是一座城市文明的象征。崭新的猎德大桥将承载着希望与活力，气宇轩昂地呈现历史，见证未来。